中职中信兄弟42岁的球星周思齐将在9月21号和9月22号在台北大巨蛋隐退，当中门票出现球迷疯抢1.8万张票的盛况。如今9月21号确定当晚球场的表演嘉宾是乐团五月天，也为这场隐退赛增添更多话题。而中信兄弟球团表示，五月天为此精心制作和准备，因应场地规格打造全新舞台形式和职棒限定版的演出内容，致敬中华职棒，运出多位优秀的球员，秉持职棒精神，团结一心，并希望能呼吁大家一起到场支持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